我老公翻着翻着，他说：“哎，这里面是不是有2个 U 啊？”我说：“啊，不是2个 U， 一个是 U， 一个是 U。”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琳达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说话声音有点奇怪啊，因为我要压着嗓子说。我的宝宝已经睡了，大家也可以看到这个灯光啊，明显就是晚上，而且他这2天有点感冒，所以呢睡得不是很好，我就怕吵醒他，所以呢要压低嗓子，所以跟大家说声抱歉。那今天呢，这个视频是一个购物分享的视频，我好久都没有做购物分享类的视频了，但是最近还买了挺多东西的。本来我是想做一个黑五购物分享，因为差不多就是这个时间到的嘛，但是我后来一看，我这些东西没有一个是真正黑五买的，所以呢，我就想把它叫成反黑五购物分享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今年我就完全没有欲望去做黑五的购物。一个是不知道买什么东西，另外一个也是完全都没有欲望买东西。这是一个好事吧，应该，因为现在我要买东西肯定都是给宝宝买东西，我自己的东西我都不知道该买什么，所以我这次没有做任何的攻略，没有看哪个店到底是打多少折啊，然后跃跃欲试的等在电脑跟前，或者是黑五那天去 shopping 一番，完全没有。所以这个视频没有特别多的打折的捡的白菜这一类的商品。觉得我这一堆东西看的挺多，但是真的好像也没买什么，就是没有买什么我觉得大家可能会感兴趣的东西。Anyway， 反正大家就凑合着看吧。今天这个视频呢比较特别，因为之前经常有跟我合作的一个品牌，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品牌，消失了很久，因为他们想做长期的合作。那大家也知道，生了娃以后就经常时不时的小型的断更一下，所以呢我就没有办法保证给人家如期的上视频。我觉得既然我心里没底，那就不要承诺人家。但是呢最近因为我看到他们家的东西，我觉得哇真的好好，我自己都想下一单，然后刚好想什么来什么，然后他们就又找到我说我还愿不愿意合作。那我就觉得现在好像我更新的频率也渐渐的多起来了嘛，我就答应他们了。所以今天这支视频的这个部分呢是由安娜路易莎赞助的，也非常感谢他们又跟我合作，因为他们真的是多了很多新品，每次在社交媒体上刷到他们，我都觉得哇每样东西都好好看，我都好想买。先跟大家展示一下我挑的几样东西。那安娜路易莎呢，如果大家还没有听说过，他们是一个非常高品质的但是又很平价的首饰品牌。我觉得他们的质量跟他们的价钱比真的是性价比非常高的。而且我最喜欢的一点呢，就是他们家非常的环保，他们用的所有的金属都是再回收的，而不是新开采出来的。如果大家不太了解呢，其实矿产开采对我们的生态环境破坏是非常大的，所以这一点我还是挺开心的。而且呢他们家的首饰的质量非常好，我已经跟他们合作了好几年了吧。我一开始几年前买的首饰到现在一点点的黑呀、生锈啊，或者是比方说耳环我戴在耳朵里耳朵会发炎啊，一点都没有。其他的同价位的首饰，甚至我在 Nordstrom 买的有的时候都会黑啊什么的，就不是特别好。我非常推荐他家的首饰，而且他们的设计我也非常喜欢。第一件呢是一条项链我真的是太喜欢这条项链了。我一开始看到它的时候，我觉得一点都不起眼，就是非常普通的一条项链。但是呢，有一次我看他们家的直播，然后那个主播呢就建议说这一条项链呢叠加特别好，就是如果你有其他的吊坠的话，跟它叠加起来真的是绝了。就是这样的一条非常非常简单的很基础款的一个，我不知道中文怎么叫，但是英文叫 herringbone， 就是它有一点这样子的人字形的这样编织起来的那种感觉。而且呢它非常的闪，可惜这个灯光不太好啊，就是可能大家看的不是特别清楚，但它真的非常非常的闪，特别的亮，所以呢戴上非常显眼很耀眼的一条项链。我给大家戴上看一下吧。说实在话，它比我想象的要细一些，因为我在网站上看的，我感觉应该再粗一点的，但是呢我反而比较喜欢这种比较细的款式，因为就是跟你比较细的项链搭起来也不会特别突兀，就是大概这样子跟一条吊坠搭一下，或者你可以再叠加一条也可以。哇真的特别好看，我就觉得这条不管是单戴或者是叠加都特别特别好看顺便说一句啊，这个我就提一下吧，这条项链是我用我的母乳做的一个项链，还有这个戒指，我做了一套，还有耳环。可惜那个耳环那个耳环它做的那个坠儿就是戴的不是很牢，所以呢我就给丢了一个。我
好像第一天戴就丢了，所以呢，那个耳环就剩下一只了啊，我好伤心呀。Anyway， 这是我用母乳做的。如果大家还不知道呢，你可以用母乳做首饰，然后它可以弄不同的颜色呀什么的，给你量身定做。我就是定的一个最经典的白色的，像珍珠款一样，就是纪念我的母乳的心路历程吧。Anyway， 跑题了，所以哇，我真的觉得这一条就是叠加绝了，所以呢，特别喜欢。然后呢，我还选了2个戒指，一个呢是这个样子的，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啊，我是属蛇的，所以呢，我就选了一条蛇。每一次我看见就是有蛇的这种首饰，我就觉得特别长草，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就是一条蛇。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清楚，这里有2颗眼睛是绿色的，就是一个绿宝一样的。这个也是他们家的戒指，我最近也一直在戴它。我还选了一个这个样子的，这个戒指呢，是我想跟我的这个母乳戒指叠加的。它是单戴的话是这个样子，就是有一点也是人字形的这样的设计，然后上面有一点碎钻，就是那种非常小的碎钻，也是很 bling bling 的。可能就是大家在这个镜头上看不太清楚，但是呢，如果叠加起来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也是非常好的，就是跟别的戒指叠加，我觉得也非常不错吧。然后给大家戴在一个指头上看一下，哇，真的好漂亮！他们家的做工真的是没得说。我还选了2件给别人的礼物，因为圣诞节马上就到了嘛。我觉得他家的东西作为圣诞礼物的话，也是非常好的选择。第一件呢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这样的一件，这样的一副耳环。这个是给我妈妈选的，因为我妈呢，她别的首饰不经常换，但是她每天都会换耳环，而且呢会跟她的衣服搭配起来。比方说她穿黄色的衣服，她就搭一个黄色的耳环。而且我妈呢是那种喜欢特别夸张耳环的，就是越大越奇怪越好，不能说奇怪吧，但是她就是喜欢那种很显眼的、很夸张的耳环。所以呢，我就给她挑了这个。其实这个我觉得都不够夸张，他们原来有一个更大一点的，但是现在呢没有再卖了，就是剩下这个小的 size。我觉得其实我们平常戴也挺好看的，而且这一副我觉得特别让我感到有中国元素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好像青花瓷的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所以我特别喜欢这一副，我就给我妈选了这一副。我还给2月小姐姐选了一条手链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楚，这个灯光实在是太，我看这样会不会看得清楚一点？对。就是这样的一条手链，我觉得小小的，就是很有那个大牌的质感，有没有？就是它中间的这个花呢，让我想起就是好像 LV 的手链一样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呢，它这边还有珍珠，如果有珍珠首饰的话，或者是就是这样金属首饰的都可以搭，就是很百搭的一条手链。这个灯光真的是让我太糟心了。手链这个东西呢，起码对我来说，我是不太喜欢来回换的，因为不太好摘嘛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如果你想要这样一直戴着的话也可以，因为他们家的首饰，你去浴室里面洗澡啊，就是各种的环境出汗呀什么的，完全不会有任何问题，还跟新的一样。就像我的这副耳环，这也是我最喜欢的一副耳环，应该没有之一吧，真的是非常百搭的一副耳环。这个是我最少3年前吧，可能都不止4、5年了吧有。然后还跟新的一样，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。我的耳朵也从来没有发过炎，我的耳朵是特别敏感的，就是戴那种不好的首饰就马上会疼会痒。所以呢，他家的质量真的是非常的好，所以这几件我都特别满意。Anyway， 希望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们的首饰。然后呢，我有一个折扣码给大家，如果大家想选一些圣诞礼物呀什么的，现在也是非常好的时机。我会把折扣码的信息打在这个地方。包装呢就是这个样子的，这个是项链的。这个是耳环跟手链的，这2个是戒指的。他们家所有的包装都是用的环保材质，而且呢，我 follow 了好几位博主都有跟他们家合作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是非常让我推荐的放心的一个品牌。Anyway， 我把所有的链接啊、信息都列在下面的信息栏里面。大家如果想买圣诞礼物呀，或者是买礼物送给自己，也可以去看一下。下面呢，就是好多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亚马逊啊什么的，我还没有拆包，就是现场拆给大家看，所以我也不知道里面是什么。这一套餐具呢是给我宝宝买的，这也是我在我们
妈妈群里面种的草，不知道好不好啊？但是我觉得这个理念呢是我非常心仪的，因为我觉得就是解决了我现在的一个问题，就是这样的一套餐具，它有带一个餐盒，你可以把它带到外面去，也很方便。这样的一个叉子和一个勺子，我比较喜欢它的呢，一个是这个地方它比较小，比较短，正好很适合宝宝的小手这样抓握。叉子和勺子的头也比较短，所以呢就很适合宝宝进食。现在我宝宝呢开始特别喜欢抓我的勺子还有叉子什么的，而且呢他也开始自己下意识的，也不是下意识吧，其实是主观的这样开始咬东西自己吃。但是呢我们家的勺子呢，就是我们大人用的勺子，都是那种比较长的嘛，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勺子的把儿它不是这样子平的嘛，所以宝宝这样握的时候呢，他就很难这样子的送到嘴里面去。所以呢，如果他一把那个勺子翻过来，这样送到嘴里的话，勺子里面的东西就掉出来了嘛，所以非常不利于他自己去抓握着吃。但是呢，这个手柄大家看到没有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它不是平的，它是这样子竖着的，所以宝宝呢，他就正好是这样子抓握的，他就特别容易送到嘴里。所以这个90度的手柄呢，我也特别喜欢，我觉得可以解决他现在抓握的问题。这个硅胶也比较防滑，所以呢我非常期待去试一下这套餐具。这两个呢是我的一个摄像的设备，其实跟大家没有多少关系了，就是我的那个云台相机，我又买了一个麦克风可以别在身上的那种。这样的话呢，我有的时候出去给大家录 vlog 的时候就收音会好一点吧。因为我发现当我把镜头对着自己的时候，那个麦克风是朝的那边的，就是它相机自带的麦克风，所以呢就收音特别不好。所以我就想再多弄一个麦克风，然后给大家的体验感比较好一些吧。我们在 Saks Fifth Avenue 下了一单，原因是我老公的信用卡有每年好像$100的额度吧，就是免费可以在 Saks 用的，但是呢每半年给$50，年底马上就到了嘛，所以我们要把那$50花出去。我们也不知道到底花在哪儿，因为我们很少在 Saks 买东西，因为大家知道那个店就是特别的高端，然后特别的贵，所以呢也不知道该买什么，我们就选了2件宝宝的衣服。一件呢是这个样子，这2件都是我老公挑的。其实我如果在网上看到它，绝对不会选它，但是呢我们买回来给他试了一下，我觉得还挺可爱的，是一件有点渐变的这种卫衣裙吧，算是，就是稍微厚一点的材质。这是12到18个月的，但是呢他穿的我觉得还行，就稍微有点大，袖子稍微有点长，但是卷起来就可以了。但是特别的可爱。还有这一件裙子我真的是太喜欢了，是这样子的一件裙子，上面的这些爱心都是彩色的，就是有点带偏光的那种，就真的特别好看。我觉得镜头上根本显示不出来它的好看，但是现实中一闪一闪的，尤其是如果在外面的话，阳光照在上面，哇，真的是太好看了。所以我们决定把这个裙子当做宝宝2岁生日的生日裙，但是现在还穿不了，现在也太冷了。但是呢，等到他过生日的时候就差不多了。这个应该是24个月的吧，所以呢到时候穿就正好。哇，真的是太可爱了。然后他还带了一个小裤裤。这条裙子让我还挺惊讶的，才30几刀，不到40刀。我觉得在 Saks 的价钱，这个是很可以了。它是有好几层的，然后穿上以后呢，就是这种有点蓬蓬的感觉，就真的特别好看。我给宝宝又买了一个吸管杯，我都说过我现在基本不给自己买东西了，都是给宝宝买的东西，是这个样子的。因为我上次不是给大家做分享的时候，给大家推荐过那个 Zylo Cup， 但是呢，那个真的是如果你要喝奶的话，确实是有点麻烦，因为每一次从冰箱里把奶拿出来，它都会溢出来。所以呢，我就又买了一个这样的杯子。我看网上的评价还挺好的，虽然它不是有重力的吸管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应该也还行吧。就是看看它喝的时候会不会顺嘴。它有一个有重力的吸管可以换上，如果到时候我觉得这个还是不够方便呢，我可能再买一个有重力的吸管给它换上。这个杯子有个好处呢，就是它的嘴儿啊，还有吸管啊，有好多不同的配件，你可以不同的组合，就是这个嘴儿它可以变成那种奶嘴儿，然后呢也可以是这种吸管的嘴儿，反正就是有很多不同的组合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来搭配。我在Shein上下了一单，因为我之前不是有个礼品卡嘛，还没有用完，所以呢我就想把它用完，然后呢刚好有一些东西要买，所以我就干脆下了一单。那很多东西呢都是为了凑单，因为它是满39还是49才免邮，所以呢我就买了一堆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但是完全没有买衣服。第一个呢是一个家居用品，是一个这样子的东西，我觉得它这个理念还挺不错的。
这是一个就是里面放洗碗液的东西，这样按压，然后呢洗碗液就出来了，你就可以这样直接洗。然后洗完以后呢，你还可以把这个就直接放在上面，就也有地方放了，因为有的时候你这个洗碗的海绵都不知道放在哪，虽然它占一点点台面的地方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还是一个比较理想的组合吧。我们家盛洗碗液的那个杯子呀，就是那种按压式的，它的那个嘴儿我已经弄坏2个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它那个嘴儿呢就特别容易断。我觉得这样子的包装应该就不会再断了吧。我下这一单就是为了这个东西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手机壳。我在 ins 上看到有一个广告。应该是拼多多啊，我听说拼多多也来美国了嘛，现在上面呢就给展示的这个手机壳，我就觉得哇，好漂亮呀！但是我不想再下载一个新的手机应用，然后又在上面注册一个账号啊，就为了这么一个小东西。后来呢，我就刷下面的评论，人们就是说啊，Shein上也有。哎，我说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到 Shein上去看一下呢？Shein上好像比那一家要贵个1-2块钱吧，但是也无所谓了，反正也不是特别贵。那我之前的手机壳是这个嘛，所以。就是这个样子，而且它可以这样子的打开，因为我一直在找那个手机壳上粘的那个东西，后来呢也没有找到合适的，然后我就看到这个，我觉得哎这样子还挺好的，所以买了这样一个手机壳。我还买了一个这样子的喷油壶，感觉是挺廉价的，但是哎，一分价钱一分货嘛，我就想先试一试这种东西好不好用。这个喷油壶呢，就是你灌任何的油进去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把它喷出来。有时候你做烘焙啊，你需要在上面先喷一层油，防止它粘锅嘛。所以呢，我就想弄一个这样子的，我就可以把我的橄榄油呀，或者是我们现在用的一种牛油果油灌进去。因为以前我们一直都用那个 Pam， 但是 Pam 它用的油就不是特别健康嘛，我就想灌一些我们现在在用的好一些、健康一些的油，然后呢用这个来喷。反正我看下面有个评语说，这个东西喷出来是那种雾状的，所以我觉得应该还可以，就买了一个这样的东西。我现在也学着开始自己做饭了，主要是为了宝宝，因为他真的什么都不吃，所以我要变着法的给他做好吃的。我发现我买了好多厨房用品，我买了一个这样的东西，它是专门放在空气炸锅里面的，因为我们现在用空气炸锅用的非常多，尤其是我老公，所以呢就买一个这样的东西放在空气炸锅里，一个是不粘锅，另外一个呢就是你可以放一些东西，它就不会漏下去了嘛。不想买那种一次性的，就觉得有点不太环保，所以呢就买了一个这样子的硅胶的。你们是不是觉得挺惊讶的？你都不知道Shein上面还卖这种东西。我买了3个裤袜给我的宝宝，因为他现在穿很多裙子嘛，尤其是冬天的时候腿不能光着，所以呢我就给他买了这样的一套，它是有3个颜色。那我买的这个呢，它就是比较薄的那种裤袜，我不知道大家在镜头上能不能看得清楚，它是这种的。因为我去年有给他买了2条，都是比较厚的，然后这个呢它是比较薄的，一个是我觉得穿的比较服帖，另外一个就是天气不是那么冷的时候就正好穿，因为我们这边也冷不到哪去嘛，所以我就觉得买几条薄的可以给他换着穿。就是厨房用品，我买了几双筷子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但是呢还不是特别的理想，我觉得还行吧。其实我是比较想买那种稍微再糙一点的那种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感觉得到，它这个呢是表面比较光滑的，我还是想买那种就是没有刷过漆的，稍微比较糙一点的那种质地的，因为这种比较滑的嘛就会滑，就不太好夹，但是我觉得也还行啊。我的筷子技术还是 OK 的。我们家原来有几副筷子，但是都是那种竹子颜色的，没有上过色的那种。然后呢，它就特别像那种一次性的筷子，点外卖啊，它会给一次性的筷子嘛，我们就也用那个，也用家里面的筷子。我觉得可能有的时候就把那个当一次性的筷子给丢掉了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它那个颜色就不容易分辨出来。因为我们现在筷子就用的就都没有了，所以我就买了几副这个颜色的，就是让它比较好区分一点，以后就不会把它当一次性筷子丢掉。我还买了一个这样子的东西。现在我想想，好像我们家好像有一个茶壶，里面有带一个这样的东西。有时候卤一些东西啊，我现在经常喜欢做茶叶蛋嘛，所以那个茶叶可以放在里面，就不容易散开了嘛。因为之前我那个茶叶真的是不太好处理，所以呢，我就买了一个这样的东西。我还买了2双这样子的火锅筷。就是我们家有的时候也会吃火锅嘛，或者是有时候我油炸一些东西啊，就溅得到处都是，所以呢就买了2双这种比较长的筷子。我为什么
又买了一副哦，这一副裤袜它是带一点花纹的。我给大家把灯光关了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清楚，上面是有一点这种心形的图案的。这2双跟之前那双白的太类似了，我再考虑，如果可以退的话，也许退一副。我给我的 AirPods 买了一个壳，因为我之前的那个壳是硬壳的，然后上面的这个壳呢，就让我宝宝给摔的已经都摔坏了，就是根本就扣不上去了，已经就是整个这一块都裂了。所以呢，我就新买了一个壳，然后这个壳呢，它是这种有点硅胶的，就是稍微软一点的，应该摔不坏了吧这次。而且这个壳它特别有意思的就是它有一个相机，我看评论说这个相机的这个闪光灯还可以闪，但是我现在按了半天它也没有闪，不知道里面是不是要装电池还是怎么样，好像是里面要装电池的，所以我觉得还挺可爱的。我还买了一个这样子的勺子，它是木头的勺子，我觉得颜值还挺高的。我主要是买它是用来搅拌咖啡的，因为我们家有一个比较长把的勺子，但是有时候一拿去洗就没有勺子用了。其他的勺子都是那种短把的，然后我们家很多那种大的咖啡杯就不太够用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个长的勺子用来搅拌用的。我是不是有点矫情了？这是一个iPad 的壳，我平常是不让我家宝宝看手机啊、看 iPad 的，但是我们不是马上要去旅行了嘛，就是坐飞机，我就想的，要不就给他备一个 iPad， 以防万一他要真的哭闹的太厉害了，就让他看一会儿也没事儿。所以呢，就给他买了一个 iPad 壳。我是想把我那个旧的 iPad 给他用，因为我那个旧的我已经用了超过10年了嘛，那个是 iPad Air 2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个型号，可能年轻的朋友都没听过这个型号。然后我一直有在用到去年吧，好像我黑五的时候才买的新的 iPad， 然后旧的那个就闲置了。有一次我老公把那个屏给摔裂了一点点，其实不太影响，因为就在边上，但是呢屏一裂了就更卖不上价了，所以呢我觉得你丢了又可惜，但是呢你出手又卖不上价，就一直在那边闲置着。我就准备以后如果他真的需要一个 iPad 就把那个给他。然后我买的这个大家看到是挺大个的，但其实呢就是宝宝的 iPad 壳是应该用这种比较经摔的，而且呢这个地方是特别好的，我就选了半天就选了这个，因为这个比较稳。有的 iPad 壳就是这个地方它支起来那么一个小支架就特别不稳，因为小孩他是会来回动啊什么的，所以一个特别稳固的 iPad 的壳是非常有必要的。Shein 的就说完了，然后呢我就给大家开一下我在淘宝下的一单吧。我最近又到淘宝上买东西了，然后呢漂洋过海等了1个多月才来。第一个呢是我在抖音上 follow 了一位减肥博主，他呢就是教人饮食搭配啊什么的，然后呢他就经常推一些他觉得比较好的我们可以吃的东西，然后呢我就种草了这个阿拉伯糖。我还专门在美国搜了一下，但是美国真的没有卖的，有一些卖的是胶囊，它不是真正的糖。那这个呢它就是真正的糖。那这个主要我买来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就是通便用的。其实我不太有便秘的问题，但是呢他给我种草的就是他说他每次一吃大餐，然后呢第2天他就会吃一点这个，然后就会特别的顺畅。我记得他说的是早上起来500毫升的水，然后加30毫升的这个阿拉伯糖，就那么咕咚咕咚大口的灌下去。所以呢我也想试一试，我觉得这是可能一个比较天然的通便的方法吧。当然它也可以当糖用，它作为代糖呢也是不错的，应该不会提高你的升糖指数。所以呢如果有减肥瘦身需要的妹子们也可以去了解一下这个。总之呢运过来也是不便宜，因为它这个真的很重。我又买了好多美甲贴，因为我之前买的那一家呢其实是非常便宜的，而且也不错，但是呢我觉得他家有一个致命的缺点，就是比较伤指甲。就是我一般一副美甲贴可以坚持2周左右，然后我不管怎么卸下来以后，我的指甲都会，我感觉就是被那个胶水腐蚀了一样，就会反正是比较伤指甲吧。然后呢我就种草了这一家的牌子叫朵媛儿。他家的美甲贴呢号称就是不伤指甲的，只要你卸的方法是正确的就不伤指甲，所以我还挺长草的。而且呢据他们自己说是贴的非常牢，它一副有22片吧，还是24片好像。然后呢据他说是可以做
2到4双手。之前我买那家呢才2、3块钱一副，这一家呢要20几块钱一副，人民币啊，不是美金。我就觉得哇，怎么这么贵啊？但是如果它这一副可以做2到4双手，合下来再加上你蹭个活动啊，然后打折下来就也还好吧。主要呢，如果能不伤指甲的话，那我以后就在他家买了。总之呢，我买了好多副，这种东西其实是特别适合在淘宝上买，因为没多少重量嘛，运过来也不是很贵。有2个彩妆产品，一个呢是这个砍刀笔，我一直都听说砍刀笔这个东西，但是呢一直都没买过。本来我想买植村秀那家的，但是呢他们家的有点贵，然后我就觉得我也不知道我到底喜不喜欢这种眉笔，所以呢我就觉得我还是买个便宜的先试一试，如果我喜欢了我再去试那个贵的。所以呢我就买了一个叫 Novo 的牌子，据说也是李佳琦推荐过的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他们都打着李佳琦的旗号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试一下吧。这个在手上划其实是看不出来什么的，就是这个质地非常硬。这是我喜欢的，我就想我的眉笔稍微硬一点，所以才能画出来那种根根分明的感觉。反正我到时候试一下吧，看看到底好不好用。我都不知道怎么削这个笔。总之呢，我就买了一个这样子的尝试一下。在美国真的没有卖砍刀笔的，如果有的话，大家可以给我留言在哪可以买，但是我真的没见过有买的，我就是去植村秀他们家的网站上都没有见过有的。我还买了一个这样子的东西，它是叫小奥丁的牌子，我觉得小奥丁也算是一个还比较火的国产品牌吧。反正我看到好多 B 站的 UP 主都推他家的东西，尤其是口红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牌子反正我是听过的，应该品质多少有点保障吧。因为我在淘宝买东西就是不能退，你知道吗？就很麻烦，你踩雷就踩雷了。所以呢，我的容错率比较低，所以呢，我还是希望买保险一点的产品。这个呢是一个卧蚕笔，就是这边呢就是可以画卧蚕的，是一个刷子，然后这边呢是这个东西已经出来了，不过 OK 我就把它弄回去，应该不影响。这边呢就是画高光的，我看看这个，还挺好的，这个细闪的，大家可能看不见在镜头上，这个灯光实在是太强了，我还挺期待的，因为我的卧蚕一直都画不好，主要是我觉得原因之一就是没有好的工具，因为我一直都是用眉笔画的嘛，所以就画的很难看。最后一些东西都是在一家店买的，就是海豚图书。我为了让宝宝学中文，真的是下了血本了。因为书真的是特别特别的重，所以运费特别贵。但是呢也没办法，因为在美国真的找不到好的书，而且呢，我自从在国内的市场稍微窥探了一下，我觉得国内做早教真的是 YYDS， 我真的是要滑跪了。我从来没有听说过什么学习机呀、什么逻辑思维机呀、绘本朗读机呀、故事机呀，还有什么点读笔呀、点读书啊，就是各种各样的，我看得眼花缭乱的，我就觉得发现了一个新大陆，你知道吗？大家可能觉得哇，你真这么土老帽，这些我们都是好多年前都玩过的，剩下的你现在才知道，我真的现在才知道，因为美国真的没有这种东西，尤其是这么多花样，哇，真的是让我跪拜呀！所以呢，我就去 B 站上找了一些攻略嘛，然后我就发现点读笔这个东西真的是，我觉得会对我家娃学中文是很有帮助的。然后呢，我就 follow 了一位博主，他有10支点读笔，他做的测评，然后我就在下面给他留言，我说如果我家孩子要学中文的话，哪一支比较合适？他说那当然是小鸡球球了。所以我就连攻略都没有做，我就直接相信他，我就直接买了小鸡球球。所以呢，小鸡球球对应的就是海豚旗下的，还有什么呀？新喜悦还是什么？我把它先开机一下啊，给大家听一下这个音效。我把音量调到最小，因为我下了2单，所以他送了2个飞盘。这个也挺好的，到时候跟我宝宝一起玩。然后我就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点读笔的礼盒里面有什么吧。它是这样子的一个礼盒，然后呢，里面是有这样的一本书，他就已经给你带了一个点读书了，是这个样子的。就是里面有小鸡球球的一些故事啊，然后有一些认知的东西，主要就是一个双语认知的书，还有一些卡，这些卡都是可以点读的。这个是一些古诗的卡，然后呢，这里有几个小故事你可以点读的，然后这里有一些童谣，不过这些童谣呢好像都是英文的吧，
所以呢，我可能也不会经常给他听，我还是希望给他创造中文环境嘛。然后还有他的精选的书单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妙趣随身听，就是你可以点这上面的东西，它有不同的东西出来，你可以听。然后这里有一个计算器，都是可以点读的。给你带了几个什么分享信呀、感谢信呀，这些就是你可以写给孩子的，或者孩子可以写给你的然后呢，他就给你带了一些点读贴。这个点读贴也是我第一次知道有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觉得太神奇了。这个东西就是你可以录自己的声音，因为小鸡球球家的好像是不能下载音频的，你必须要自己录。如果你要录音频的话，你只能就是把手机开着，然后拿这个录。总之这一点好像还是不是特别方便的，但是我倒是不介意了，因为我主要是想给他自己录，然后呢就能把一些我现有的英文的书也变成点读版的中文的书。还有呢，就是我想把这个贴呢贴在家里面各个地方，家具上面呀、桌子椅子呀，然后他随时走的时候他就可以点。但是我觉得现在它可能还太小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清楚，你必须要点在这个这一格上面，所以呢就是还需要挺精准的点的，所以它可能现在还太小，但是应该马上就可以使用这个了。它求知欲特别强，现在呢它到处走，就到处指，一指我就必须要告诉他这个是个什么东西。所以呢，如果有这个东西的话，他就可以自己点，然后这个就可以告诉他这个东西是什么。它还有一个这个东西，生活日常用亲子口语，这个可能我也用不太到，因为这个主要是针对要学英文的宝宝，你可以把它贴在家里面各个地方呀，然后随时就可以让他点。他还又送了一套这个贴纸书，里面也是他的录音贴，然后还有一个这样的音乐卡，就是你可以点这个钢琴键，然后它会有音乐出来。所以这些都是这个礼盒里面带的一套。下面我就给大家看一下我买的什么书吧，我也没买太多，因为确实是运费好贵啊，这个书没多少钱，但是运费真的好贵啊。第一套呢是它的这个国学经典大声读，这个其实是我在直播间里面另外一位妈妈给我种的草，她说你可以买这个让她磨耳朵，而且呢那个主播给我们点了一下这里面的音乐，我特别喜欢，都是那种古风的音乐。我就想的她现在肯定是不会了解这些东西，而且也听不懂，但是呢我就想就是给她点着放一放，然后让他磨耳朵，而且呢可以增加他的国学审美吧。我真的不敢奢望他以后能背古诗啊，能读得懂古文啊，或者是能够懂得成语啊这一些，但是我尽量吧，我想小时候可以给他做一些熏陶，然后呢让他长大，起码给他一个机会吧。如果他真的不愿意学，那我也不会逼他，但是我真的希望他能够把我们的国学这一方面的中文也能够学习到，因为我们中国的语言真的是太博大精深了。这一套一共有8册，但是我买的是6册的那个套装，就是这个寓言、千字文、成语、唐诗、三字经，还有弟子规。弟子规是什么我都不知道，但是我最近我跟你们说，我都特别喜欢看。然后呢，我没事现在就点着这一本玩，就是寓言的这一本，因为里面有很多寓言故事我都没有听过，不瞒你们说，大部分的我都没有听过。第一个寓言故事就是东郭先生和狼，我肯定是听过，但是不太记得那个故事是什么了。然后曹冲称象，这个我也听过，这个我是记得的，但是后面的这些我就完全都没听过，所以我还挺喜欢听这些小故事的。然后后面呢，它还有一个轻松学，然后就把这个寓言故事给你总结一下，就是我们可以从中学到什么道理。我觉得真的是对孩子，不管是他国学方面的造诣啊，还是让他学习一些人生的道理啊，都挺有意义的，而且挺有意思的，我都喜欢听。所以我希望他长大以后能听懂的时候也喜欢听吧。我就给大家点一个吧，大家可以听一下这个有个叫音乐，也也特别优美。海上航行。一天晚上，他把船停在一个岛屿附近。半夜时，这一本哇，我真的是太喜欢这一本了，叫《中国幼儿拼音小词典》。这个真的是太好玩了，我觉得现在的孩子简直是太幸福了，有这么多好看的资源，然后这么多学习的东西都这么好玩，你知道吗？我自己都想点着玩，你知道。然后呢，它就是一个小词典，然后有这个26个字母，好像是27个吧，因为是有吁嘛，乌和吁。然后呢，里面呢它有很多例子啊，就是这些都是可以点读的。然后这个字母它是这种异形的，这种小孩翻的也好玩。
然后呢，里面就有很多这个拼音，我给大家点一个，我觉得它这个拼音还挺好。知正，f方，t 体，正方体。对，因为现在他可能还不到学拼音的时候，但是呢，我就想让他点着玩儿，然后他自己可能就是以后如果真的学发音的时候，也可以学比较正规的发音嘛，因为拼音毕竟还是发音的基础。我本来是想把这个留着给我宝宝当圣诞礼物的，但是呢，我就把那个盒子放在那边，他自己就翻出来了，他自己就非要看，非要玩。然后呢，我老公看到这一本，他说哇，这个真的是好好玩呀，他都喜欢，你知道吗？而且呢，我还顺便给他传授了一些拼音的知识。然后呢，我就在那边教他，我说这个是啊，就教我老公。然后我说这个是啊，然后我宝宝在旁边，他就啊，他自己就发出来那个音了，然后把我特别又惊又喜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真的是太喜欢这本书了。我老公翻着翻着，他说，哎，这里面是不是有2个 U 啊？我说不是2个 U， 一个是 U， 一个是 U， 而且这个上面因为有拼音嘛，所以有的时候我老公在晚上睡前给他读书的时候，他就会拿这本出来，然后我老公自己就会去拼这上面的音，你知道吗？虽然他拼的很不标准，他是用英文发音拼的，但起码呢，他是在跟他说中文，你知道吗？让我还挺欣慰的。总之呢，我真的是太喜欢这本小词典了。它一共有3册，一个是数学的，一个是英语的，一个是拼音的。我就买了这个拼音的，因为其他的我觉得没有必要从那么远的地方运过来。这一套呢，我也特别喜欢，就是这个1至4岁幼儿专注力培养游戏书，是这么一套，一共有6册，都叫大发现，一个是城市大发现、我的大发现、车子大发现、节日大发现、动物大发现和幼儿园大发现。然后这本书呢，我是歪打正着的，因为当时在直播间那个主播给我推荐的。之后呢，我又去 B 站上搜了一些绘本的攻略，我就看到有 UP 主去介绍这一套书。我好像觉得这一套书还挺网红的，很多人都很喜欢，都喜欢买。然后呢，他深入的介绍了一下，我才觉得哇，这一套书我真的是买对了，而且特别好玩。它就是有很多场景，然后呢，里面所有的东西都可以点读。然后，比方说这2个小孩他们在对话呀什么的，就是所有的东西都可以点读。然后这边呢，它还有几个单独出来的物品吧，他就会说，哎，你在这里面呢可以找到这些物品吗？然后小孩子呢就会去找这个图里面的这些物品，然后就是锻炼他们的专注力嘛。但是说实在话，我给我家宝宝看了，他现在还对这一套书不太感兴趣。我感觉原因是因为他场景太丰富了，他不知道该看什么，然后呢他就比较没有重点，所以呢他也看不清楚这些人到底在干什么，他也不太懂。所以呢这一套书目前他还看不太进去，但是我相信以后他大一点的时候会越来越喜欢的。最后一套呢也是歪打正着的，这也是直播间的主播给我种的草，我就下单了。我本来对这一套没有抱太大的希望，我就觉得凑个单啊什么的，也可以。但是呢，后来我发现这一套书呢，应该是我宝宝现在最喜欢看的那一种，因为呢，它就是这样一个一个的图案，就是很清晰的这样一个一个的图案，它不是像这种图画，它全部都所有的东西都粘在一起。我说粘在一起，大家应该能理解吧？就是这个场景它比较混乱，所以呢，宝宝现在他还看不进去。就是我的宝宝，我发现他现在特别喜欢看单个的这种，就是一个一个的图，然后呢，他特别喜欢指，他就点一个，然后我就得告诉他这个东西是什么，点一个他就告诉他这个东西是什么。他现在就是在这个阶段，他都特别喜欢这样子看书。我还没有告诉大家这一套书叫什么吧，叫0至4岁幼儿认知小百科，这个好像也挺网红的，我后来也看到好多 UP 主都推荐它。现在我给他看的是应该是第1册吧，他就特别喜欢，尤其是这一页的，就是动物的这一页，他每天都在点这个熊猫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他认准了一个他就一直点，能点一天，就这个熊猫就是特别奇怪，就是这个东西它叫声还挺奇怪的，也许就是这个吸引了他吧，他就一直点这个熊猫，他还特别喜欢点这个数字，这个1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只瓢虫。他特别喜欢听数数，可能就是对他来说比较治愈吧，我也不知道。最后一个重头戏就是这个东西，我想你们可能点进来都是为了这个吧。那这个呢，其实是我1-2周以前买的吧，这个是
不是给我自己买的，是送给我老公的一个礼物。然后我还给他买了一个卡片，也是这个颜色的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在1块钱商店买的，就是我给他买一个 LV， 然后呢搭一个1块钱商店的卡片。我跟我老公商量的，我们逢年过节的就不用给对方买礼物了，不用拘泥那些细节。但是呢，他每一次都有给我买礼物，然后就让我非常不好意思。我是说，不是每次都说不买礼物了吗？但是他说，该买还是要买的。所以呢，我就觉得啊，不行，我这次过生日一定要给人家买个好一点的，不然的话就太不像话了。虽然说是这么说，但是人家每次都给我买，所以我就给他买了一双鞋。这双鞋呢，其实，是我们前一阵子去逛 LV 店的时候，他自己喜欢上的，然后他就说啊，这双鞋不错呀。我说这双鞋你会穿吗？因为还是有一点点花哨吧，但是我老公就是那种很花哨的人，如果大家不知道的话。然后他说啊，我可以穿呀，这个没问题。我说啊 OK， 然后我就记住了。然后呢，过2礼拜我就去买了，结果呢，人家全部都卖断货了。我就觉得哇，不会这么快吧？但是可能也是因为咱不常买，所以呢，真的不懂人家的行情。所以呢，我就找来找去也没有找到合适的款，我就问那个店员说有没有同样的款，但是呢其他色系的，然后他就跟我说还有这样的颜色，所以呢我就给他买了，不是他原来喜欢的那个颜色，但是这个颜色我真的不确定他会不会喜欢，大家可以猜一下到时候他的反应是什么，因为明天就是他的生日了，所以一会儿我就会把这个东西摆到楼下，他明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就可以看到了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盒子，反正LV 的东西也没什么包装，就是这样的包装。然后呢，里面是这样子的2个袋子。我给大家看一下这双鞋啊，是这样的一双，应该叫乐福鞋吧 ，loafers。然后这个呢是黑色加橙色的底，我原来想买的那一双呢是老花加紫色的底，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好看很多，我给大家贴一个照片。但是呢，全部断货，有的只剩下6码的了，所以根本就没法穿。我觉得还可以吧，反正就看他吧，到时候他如果不喜欢的话再拿回去退换。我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，这双鞋好不好看？反正我是心里没底。以上呢就是我这一次反黑五购物分享加开箱，希望大家喜欢这次的视频，也很感谢安娜路易莎对本视频的赞助。如果大家喜欢这次的视频呢，别忘了多多的帮我点赞、转发、收藏。如果希望继续收到更多更有趣的内容，可以点击下面的订阅键。那我们这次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